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大家好，欢迎收看佛禅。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作家梁实秋说，只有神仙与野兽才喜欢孤独，神是需要朋友的。我们都是普通人，总不会一直独来独往，是需要加入社会大家庭的。可是如何社交，不同年龄的人需要掌握不同的规则。退休之后，以下六条人际交往潜规则没人明说，但很重要。一，关于职场，认清你的位置。每天我们都照镜子，但是我们在照的时候有问过自己一句话吗？你认识你自己吗？有个孩子埋怨爸爸，你天天骑辆破自行车送我上学，老师从来不正眼瞧我，同学也看不起我，明天我要坐车上学。爸爸犯愁了，他思索良久，想起一招，有困难找领导。甭看爸爸混得挺窝囊的，单位可挺牛的，领导还经常在电视上露脸呢。于是他对领导说了困难，最后请求，我想借一天单位的车，让您的司机明天开车送我儿子上学。领导想了想说，行，这样吧，你把自行车留下，明儿咱俩换车开。第二天一早，司机果然开着辆新车来了，孩子看了一声惊呼，哇，好高级的车，欢呼着就钻进了车里，还要求司机把天窗打开，看到同学就跟人家疯狂地挥手，离学校还有50米，车就不动了，前面还堵了半截人。爸爸觉得很奇怪，往常校门外不堵啊，他对司机说，就送到这儿吧。父子俩从人群中挤过去，快到校门时，只见领导推着自行车送孙子上学呢，正一路不断地和老百姓握手挥手。为了保护领导的安全，道路两旁增设了交警维持秩序，后面的车都减了速，难怪会堵。人生最大的不幸就是不认识自己，很多人离开了自己重要的位置，什么都不是。如果你拥有财富，别人可能只是崇拜你的财富而已，不是你，但是你认为他是崇拜你。如果你有荣誉，别人崇拜的是你的地位，不是你，但是你可能认为大家都崇拜你。如果你拥有美貌，别人崇拜的只是你一时拥有的美貌，不是崇拜你，而你误以为别人都很崇拜你。当权力、财富和美貌过了保质期，你就会被众人所抛弃，别人崇拜的只是他们的一种追求，而不是你呀。二，关于家庭，目送儿女外出奋斗。赵女士和王先生今年都70多岁了，两个人都是退休职工，他们唯一的儿子曾是他们的骄傲。为了儿子，他们可谓是费尽了心血。儿子大学毕业后，赵女士给儿子买了一辆车。儿子结婚时，赵女士和老伴又全款给儿子买了婚房。孙女出生之后，赵女士和老伴就又成了带薪的保姆，全心全意地照料着儿子、儿媳、孙女的生活。从孙女上幼儿园开始，赵女士就主动付学费。除学费之外，孙女喜欢上的兴趣班，赵女士也从来不心疼钱。据赵女士说，儿子结婚这么多年，从来没有交过一分钱的生活费。这几年，教育经费逐年上涨，已经让我们老两口吃不消了。现在我们两口都成了典型的月光族。前段时间，儿媳提出想买套大一点的房子，又让赵女士帮忙筹钱。赵女士跟老伴商量之后，就拒绝了帮助儿媳筹款的要求。不料，一向和和气气的儿媳竟然大发脾气，与赵女士和王先生吵了一架之后，她天天给赵女士和王先生摆脸色。后来，他们老两口就搬出了儿子的家。赵女士说，孙女儿上初中了，小孙子也上了幼儿园，我们这一把年纪了，天天看儿媳的脸色实在吃不消。搬出了儿子家后，我们老两口晚上也有时间一起去散步了，白天还一起到小公园去看看戏，也有时间和门口邻居聊聊天，生活过得安逸了。其实这么多年，我们都是在为儿子活着，离开儿子家的这一段时间，我们才是为自己活着，每天都轻轻松松的。
赵女士说起现在的生活，也找到了幸福的感觉。龙应台在目送里写道：我慢慢的、慢慢的了解到，所谓父女母子一场，只不过意味着你和他的缘分就是今生今世不断的在目送他的背影渐行渐远。不管你有多大能耐，都不能代替儿女去奋斗，帮助带孙子，给儿女的工厂守大门，花钱给儿女买房，这些事情不是不可以，而是要量力而行。到了关键的时刻，你还得留一手，别把养老的钱都花完了。老鹰会把雏鹰叼起来丢在空中，这不是残忍，而是逼着儿女展翅高飞，是残酷的训练。当你看到儿女挥汗如雨的时候，不要心疼，而是鼓励他们留下更多的汗水。任何年纪流汗比流泪好。三，关于爱情，珍惜原配，寻找黄昏恋要谨慎。重庆市的邓爷爷和袁婆婆，几年前他们的老伴儿过世了，人生一下子失去了寄托。在一次社区的社交活动中，他们相识了，然后决定搭伙过日子。白天他们在一起做饭，一起上街，晚上各自回家，钱财上互不相干。邓爷爷说，有一次他忽然头晕，幸好老婆婆在身边及时发现了，要不然后果不堪设想。现在他们的生活很幸福，也不影响家庭。心理学教授、婚恋情感专家周小燕表示，年轻人都很忙，能够陪伴父母的时间很少，搭伙过日子也是提高生活质量。俗话说，夫妻还是原配好。从某种角度来说，黄昏恋是一种人际关系，而不是真爱。能够服侍你到老的人不一定能找到。很多黄昏恋，当其中一个人走不动了，另一个人就会悄然离开。现实总是给我们狠狠一击，寻找爱情不是不可以，但是别把谁当成唯一，年纪大了经不起各种伤感。四，关于邻居，见面笑一笑，少谈家长里短，不结家仇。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如果你要谈家事，一准儿是两天两夜都说不完，多数的话都是吐槽。邻居低头不见抬头见，如果你把邻居当成贵人，那就高估了自己在别人心中的位置。很多小区里邻居之间绕一个打弯，也不是亲戚，更谈不上朋友，家庭的层次也参差不齐。你主动和邻居认亲戚，别人还不一定愿意。你把邻居当成路人，那就忽视了邻居的作用。当你有困难的时候，邻居起码可以帮忙打个电话，顺手帮你提点什么东西。最好和邻居主动打招呼，彼此浅浅地了解一下家庭情况，但是不要干预别人的生活。对邻居家庭的破事不要提起，比方说邻居闹离婚，孩子常常被吓哭，你不要问为什么，家家都难，互相理解就行。五，关于亲戚，不随意去串门，不打扰就是尊重。你退休了不等于亲戚朋友都退休了，你喜欢串门吃吃喝喝，不代表别人会欢迎你。别说城市里的人不喜欢串门，农村的人也少串门了。越来越多的农村亲戚进城买房了，虽然户口在农村，但是他们已经被城市的氛围熏陶了思想和灵魂。逢年过节最好在餐厅聚一聚，回家吃饭还是算了。如果家里来一两个客人还行，来十几个客人那就是大麻烦。不打扰亲戚，虽然关系疏远了，但是他们会很高兴。真正在一起其乐融融的亲戚就是你自己的家人。血脉关系也分疏清，别一概而论。如果你退休之后生活并不富有，亲戚还会瞧不起你。在你退休之前，亲戚请你帮忙你没有办到，亲戚会讨厌你。人心是复杂的，难以满意。六，关于朋友，留三五知己足矣。朋友多了路好走，那是年轻人的想法，老年人不需要太多的朋友，也要主动和一些互相利用的朋友断交。生活中找几个气味相投的朋友，常常在一起找乐子，消磨时间，也提升自己，幸福指数就提高了。走进生活大集体，
不是让你和所有的人有联系，而是感悟社会的美好和靠谱的人结交。社会关系很复杂的老人，其实生活并不好，反而会陷入社交的困境。比方说，常常有朋友请吃喝，随礼的钱花的不少，还常常醉酒伤身。老有所乐，乐在志趣。巴菲特给儿女的一生忠告里写道，你只有唯一的一颗心，只有唯一的一个身体，你得用上一辈子。如果你把自己的身体当作好朋友，从不伤害他，就能健康快乐。退休之后，不管和谁交往，你都要善待自己，费力不讨好的事情就别去做了。不管对方是谁，人际交往本质上是以心换心，如果你付出了真心却感觉到寒心，那就转身离开，不亏待任何一份热情，也不浪费自己的热情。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佛禅频道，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